巧虎开着小火车要和小伙伴们去游乐园玩。游乐园到了，妙妙先下车去玩喽。然后是巧虎下车跟上妙妙，陶乐比下车，最后是琪琪下车。打开大门，让巧虎进去，把门关上。巧虎要来荡秋千，好了，下来吧，我们去玩点别的。巧虎来到了屋顶拍照，拍好了。巧虎过来玩跷跷板了，坐上去。妙妙来和他一起玩。真好玩，妙妙下来喽，巧虎也下来吧。巧虎还要来滑滑梯。哦，滑梯太好玩了。妙妙来荡秋千。好了，下来吧。琪琪也来滑滑梯。滑下来喽，去玩别的吧。巧虎想来玩转盘，先坐上去。还有妙妙，坐好。琪琪也坐好。最后一个陶乐比，坐好。开始转动喽，再反方向转一下。陶乐比坐在这里，巧虎坐旁边，喵喵坐这里，琪琪也坐好，开始吃东西喽。吃饱了，让巧虎来开车。妙妙上车，琪琪上车，陶乐比上车，出发回家喽。